大家好，我是阿木实验室的新一。今天我们来讲一下无人机基础理论一。首先我们看一下今天所讲的内容，然后紧接着上面我们今天主要讲第4节、第5节和第6节。在第4节中我们主要讲一下飞控的一个介绍，然后在第5节中我们讲一下飞控软件架构的介绍，包括飞行控制器和飞行控制器加机载计算机。第6节中我们讲一下飞行控制器的一个架构的介绍，它包括高级软件架构、更新频率以及运行环境。首先我们先看一下第4节飞控的介绍。然后在飞控中我们可能最常用的也就是 2.4.8， 然后 Peahawk 4， 然后以及 Peahawk 4 mini。 然后我们可以分别看一下，我们可以看一下 Peahawk 2.4.8 这款飞控可能是我们最常用的，就对于一个刚入门无人机的一个人来说的话，可能这个飞控是最常见的。然后但是我们应用性最多的可能就是 Peahawk 4，因为它的不管是它的一个芯片，还是它的一个它一个内存呀，它的质量都是相对来说是比较稳定的。然后相对的也有一个 Peahawk 4 mini， 然后在 mini 飞控中的话，我们可能是 Peahawk 4的一个缩减版，就可能少一些接口，整体性能的话基本和 Peahawk 4类似。然后我们可以针对这3款飞控可以分别看一下。然后在 Peahawk 2.4.8 中我们可以看一下这张图，然后在这张图中的话所用的就是一个 Peahawk 2.4.8。 然后这个的话我们从这里可以看，基本上我们看一下它的这个就是一个无人机的一个整体的一个接线图。然后我们看一下，简单看一下每一个接线每一个接口的一个定义。然后我们从上面往下看，然后最上面这些都是一个 man out 和 AUX out， 也就是它的主通道输出以及辅助通道的一个输出。然后主通道的输出有8个通道，然后分别对应8个电机，但是我们一般常用的是4旋翼无人机，所以只用到了前4个1、2、3、4，然后这4个通道，然后分别接到是电条，然后电条这边再接到4个电机上面。然后它的右边是 RC in，RC in 的话一般我们是通过接一个接收机，是通过遥控器控制的。然后我们接着往下看，是一个 buzzer， 是一个蜂鸣器。然后这个是一般有一些提示音，比如说上电启动声音，然后报警声音，然后有 GPS 有本地位置声音。然后再从左往右看，然后先看这个 time lock， 然后 time lock 的话这边是这根线，这根线的话是我们通过这根线接到我们的一个机载计算机树莓派 3B 加上面，然后这个是通过 USB-R 接上的。也就是说它这个 time lock 一般也就是跟机载电脑或机载计算机进行通信的。然后这里的话使用的是 time lock trunk， 然后转到 TTL， 通过一个 TTL 转成 USB， 然后接到树莓派上面。然后我们再往右看是一个 Series 4或者5，然后这个接口的话是接到 USB 3上面的，就这个也是可以用作扩展使用的。然后 Timeless Echo 的话一般是接我们的 WiFi 树传，就树传模块的话你可以是 WiFi 树传，也可以是普通的1对1，像这里的话就是普通的1对1点对点树传。然后再往右的话是 GPS 模块，然后 GPS 模块的话也是 M8N GPS 模块。然后中间有一个 Switch 是安全开关，只不过我们一般在安全开关都会给禁用掉。如果说默认情况下安全开关是打开的，就你可能每次解锁前都需要把安全开关按一下。然后现在的话我们是去掉了 S 开关，就在 QGC 参数中我们将
开关这个参数给它设死了，就是不会让它有效。然后再往下看是 USB 口、ADC 和 CAN 口，还有 SPI、I-C 口、Power 口和 ADC 6.6。然后除了 Power 之外，我们其他口暂时是没有用到外接其他传感器的。然后在 Power 口中，我们是通过一个分电板，分电板这边的话是分出有一部分是给树莓派供电，然后一部分是给我们电条供电，然后一部分是给我们板计算机供电。然后给树莓派供电的话是通过一个降压模块然后进行供电的。然后再往这边走的话，就看到一个锂电池，这个是我们电池的一个输入。然后这边就是树莓派，在树莓派 3B 加上面基本上有2个 USB， 然后一个 USB 是接到这个 T265， 也就 USB 1接到 T265 上面，然后其他的就接我们飞控中的 Time2 口，或者是 Series 4或者是5。这个就是 Peakhouse 2.4.8 的一个整体介绍，在无人机，就是在我们组装一个新的无人机的一个大概的一个接线情况。然后我们也可以看一下 Mini 的一个接线。刚才是我们最常用的 2.4.8， 然后现在是 Mini， 然后 Mini 的话也相对于来说的话，就是接口能稍微少一点。我们可以也是从上往下继续看，然后最上面这个是 Power 接口，也就是说是供电的。然后供电的话一般是由分电板这边给出来，然后锂电池这边供电，然后分电板这边有 Power 接口接到飞控中的 Power 上面。然后这个 UART-I-C-B 这个口暂时是没有用到的，但是它是作为一个串口使用，可进行扩展，你可以接其他的像机载电脑，或者是其他的像 TF Mini 都可以。然后这个是 Timler 1口，因为现在的话，这个 Mini 的话 Peakhouse Mini 就相对于接口能少一点，裁剪过的。然后最右边这个就 Timler 1口是与我们的 WiFi 授传进行连接的。然后这边是接收机，接收机的话是接到我们最上面的一个管角处，也就是 RC in， 也就这里，也就我们这里可以看到是 RC in， 然后再往过看是 CAN 口，我们没有用到，然后再往过是 GPS 模块 ，GPM 模这个 Peakhouse 4 Mini 相对于 Peakhawk 2.4.8， 它的改变就有一点，就是 GPS 模块中已经集成了安全开关，也集成了蜂鸣器，所以 GPS 模块这边就有安全开关、蜂鸣器都有。然后再往下看就是它的一个 main out， 也就是它的一个主输出，也就是总共有8个电机，目前我们用到的是4选1，所以接到前4个电机上面，电条上面，然后电条分别再接到4个电机上面。然后这个就基本上是 Peakhouse Mini 的一个整体的一个接线头，相对来说还是比较简单的。最后我们可以再看一下这个 Peakhouse 4这款飞控的一个接线情况。这个接线的话可能稍微复杂，因为这个是搭载有板载计算机的，除了飞控之外还搭载有板载计算机。我们依旧是从上往下依次进行查看。首先这就是这个 Power 1接口， Power 1接口的话是通过这个分电板模块，然后这个分电板模块出来这个6pin线，然后接到这个 Power 1上面。然后 Power 2我们暂时是没有用到的，就一个 Power 1已经供电，是可以正常使用的。然后这个是双冗余的一个电源设计。然后再往下看是 USB， 然后 Timler 1口，然后 Timler 1口的话，我们是通过接到 WiFi 授传，然后 WiFi 授传的话，基本上它的信号线，也就串口线是接到 Timler 1口上，供电是单独进行供电的，供电是由分电板进行单独供电。然后 UART-I-C-B 这个也是可扩展接口，可以外接其他设备。
比如说 TF Mini 或者是光流传感器。然后再下来是看一口，这个我们没有用到。然后 Timeline 2口一般的话，它也是一个串口接口，我们是接到我们的机载计算机上面 Xavier N 上面，然后接到它的一个串口接口上面。然后这个 SBus RC DSM 这个是跟卫星相关的，我们暂时没有用到。看2口没有用到 iPhone C A 和 ADC 这个也没有用到。然后 SBus Out 我们没有用到。我们遥控器的话用的是 PPM， 所以PPM RC 这边的话是接到我们的遥控器上面，遥控器的一个 PPM 接口上面。然后再往过就是 GPS 模块 ，GPS 模块和刚才 P-House Mini 是一致的，都是 M8N 的 GPS 芯片，然后也集成了3色的 LED 主灯，然后蜂鸣器和安全开关。然后再往下是 SPI， 我们没有用到。然后再下来就是 I/O 口，也就是我们的 I/O 口，也就是我们电条信号的一个控制输出。然后这边我们可以看到电条信号这边的话 I/O 口 PWM-out 是接到我们的 I/O 口 PWM-out， 然后电条这边的话是分别接到1号、2号、3号、4号电机，因为它这个电机不是顺时针依次增加，而是1、3、2、4，也就对角线右上角是1号电机，然后左下角是2号电机，然后左上角是3号电机，然后右下角是4号电机，然后分别对应的也就是 A、B、C、D、A1、B1、C1、D1。这个飞控的接口基本上就介绍完毕了。然后旁边的就是一些 WiFi 授传、电池、降压模块以及板载计算机这边。板载计算机这边又接到几个相应的模块，这个就基本上一个飞控的一个接口的一个简单介绍。详细的大家可以点进这个每一个飞控的一个详细的一个硬件介绍的链接，